现在的时间是晚上5:30，我跟文达会吃晚餐了。他们吃晚餐是要去餐厅那边吃，这里现在饭跟饮料还有汤是自助的，然后他们等一下会另外送个餐盒过来。今日のご飯はこれだけです。嗨嗨，文达好可爱，他都不知道我刚才介绍这个讲个完全相反的东西出来。健康ということで、この味噌汁とご飯2つで。然后还在继续讲，来了，超厉害的！他送来是3层的便当，哎，第一层是类似凤梨虾球，然后鸡翅，还有煮物跟牛排。然后这一层呢比较多，应该是甜点，这个是蛋糕，这边也是蛋糕跟樱桃，然后呢春卷。天哪！天哪！这一层也好丰富哦。好きなローストビーフや、すごいね。对，思ったよりすごかったよ。いただきます。これ絶対美味しいやつ。美味しそう。你们看那个肉好美哦。美味しいやつこれ。好吃，手感好吃，这么好吃啊！めっちゃうまい。びっくりした。私も食べてみたい。プリプリすぎる。やばい、これめっちゃうまいわ。うますぎんこれ。柔らかくない？しかもプリプリじゃない？でも熱い。そう。最初冷たいかなと思ったんだけど、美味しい。何これと思って今。因为这个肉太好吃了，我跟文丹就一直没吃，就觉得把它吃掉太可惜了，一直留着。一口食べてもこれ最後に食べようと思って。もしバイキングなら多分めちゃくちゃ取るね。ねえ、めっちゃ美味しいわ。它这个前菜还有烟熏鲑鱼，很好吃哎。其实整个住宿方案就包含晚餐跟早餐，还有一些玩的东西，这样总共是25000元。其实一开始我们两个觉得有点贵，因为可能连箱根的温泉都不会这么贵，是一个人25000哦。结果后来发现我们玩了这么多东西，又这样子吃这个晚餐，一格一格都很好吃，就觉得它可能真的有25000元的价值。啊，めっちゃ美味しかった。金持ちの重箱みたいな。朝の赤牛。あれ美味しかった。もうとろけたね。最高でした。晚上这个走廊的灯变得好漂亮哦。好漂亮哦。很漂亮，見て。本当だ綺麗。めっちゃ声響く。我们两个现在刚换完饭店的浴衣，现在要去泡汤。お風呂終わりましたね。好吃？是怎么食べる？ありがとう。我觉得这饭店的泡澡超舒服，还有他们盐盘浴。ここの岩盤浴のお風呂めちゃ気持ちいい。他们这里是一个休息区，给大家看一下。今日満足だね。我们明天还有一天，希望明天也可以这么开心。你要不要跟大家说晚安？大家晚安，明天见。大家早安。现在我跟文达会吃早餐，早餐的时间是7:00到9:00。我们两个现在去的时间是8:10。朝のこの外は自然を感じれていいね。ね、気持ちいいね。早餐来了。早上也是饭跟饮料，还有味噌汤，这些是自取，然后他们会送这个餐盒过来。餐盒这边呢有沙巴、香肠、炒蛋，还有一些蔬菜，还有明太子跟牛蒡，这个应该是鸡肉吧，跟甜点。可以，那你？鸡肉。美味しそうだね。它的味噌汤料好多，好好喝哦。这里的早餐也很好吃，每一格品质都很够，早餐跟晚餐都很推耶，他们东西好好吃哦。一つ一つのクオリティは高いよ。一個一個美味しいって言える。硬いものが一つもないし。味が濃すぎるものもないし、普通に食べやすかったね。应该是因为这里是健康设施，然后比较多是年纪比较大的人，所以他们东西都做的比较软，也比较好入口，就味道也很好吃，就是应该大家都可以接受的那种味道。我跟文当现在要来上健康的讲义，差不多上1小时吧。他们说这个健康讲义的钱其实已经付在那个25000里面了。我们两个都觉得说，既然钱都付了，就一定要来听一下。有付一个水跟本跟讲义。刚才上的那个课虽然有点无聊，可是上完之后觉得我应该要更重视一下自己的身体健康。健康に対する意識が変わったね。对啊，我们两个要多运动。应该是我啦，文当已经运动很多了，有很多地方可以玩。我跟文当现在要去フレアイドブゾゴグ，这里好像也蛮有名的。So， 我很喜欢这个小猴子，而且他们这里的动物好像都蛮自由的，就可以随便这样跑出来，好可爱哦。好。
ねえのかよってまたねえのかよライオンキング出そう、ねあー、こんにゃー、ジワワー、好可愛哟、え、サナイの、这个小朋友好可爱哟、あ、快点、カメラ来た、カメラ来た、あなた好かれるね、動物真的都喜欢文章哎、可愛いね、君。かっこいいよやっぱね動物は人を見るっていうねあってまたまた刺さるか每次動物都在接近文丹立ってるかわいいかわいい你也很可爱红鹤来咯来啦有一只超大的乌龟来了迫力がすごい而且乌龟好快哇すごい很硬吗息してる聞こえたそうなんだ気がついてみ本当だおこっちカメラ目線いただきましたありがとう这里的小动物真的跟人好近都可以摸耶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ダダダン走るよハムタロ这里的动物都好漂亮哦你看它的毛色它的眼睛啊邪魔だ早く行けよ俺の方が先に行くぜ俺の先歩くんじゃないおい聞いてんのかお前おいおい踏んじゃうぞあいいねうん来だめっちゃ近づいてる飲むなよごめんね午餐我们来吃这里的阿苏香菇亭他们给我们的位置是这样子两个人坐还可以边看外面的风景自然を満喫しながら食べれるね楽しみこの赤牛はやっぱ美味しいかな文章点了一个红牛咖喱我点一个意大利面意大利面对然后两个里面都有加香菇因为这家店好像香菇是特色吧文章的咖喱来了然后这个是我的和风意大利面好喜欢好小加奶油是你的好大啊这感觉比较像是那种清炒意大利我们两个还另外买了这里有名的布丁买两个可是他说就是放在常温30分钟到一个小时最好吃所以我们就先开车回去开车开一开再拿出来吃现在已经超过半小时我们来吃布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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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好やわらかくなってるかな阿蘇林道プリン啊俺の好きな味我的好像还没解冻我觉得我回家来吃好了我们一起吃文章的好吃ね後味さっぱり我们这次去这个 Farmland 我觉得蛮好玩的很像那种我们国中高中会去的那种毕业旅行就是一栋一栋一栋这样子就觉得如果之后有朋友来熊本阿苏玩的话你们就想带他去那里玩なんかいろいろ施設もあるしね心も体も健康になった気がする如果之后大家有机会来熊本阿苏玩的话也可以去那个 Kengo Farmland 可是应该要有车会比较方便啦如果大家来的话可能要租车いや多分車じゃないといけないと思う阿蘇はそうだねまあでもドライブにも最適なのでぜひ車で行ってみてください而且阿蘇风景很好就是会觉得跟大自然亲近很多又可以变健康的感觉赞なんかすごい開放的になりますじゃあ好啊那这样子啊大家再见拜拜下次见拜拜拜拜しても